Hello，宝宝们，早上好啊！欢迎回到夏条的频道。我今天依然还是在东京，今天又是一期 A Day in Tokyo 的 mini vlog， 大家就跟我一起来看一看这一天是怎么过的吧。现在是早上8点半，我依然还是因为时差很早就醒了，然后现在准备去吃个早餐，然后再游个泳，然后再出发去浅草寺。我发现我出来旅游已经越来越 P 了，虽然我真的是一个非常 J 的人。那我们先去吃早餐吧。太丰盛了，这是我今天的早餐。这一盘是我从自助区拿的，一般我早上会尽量多吃一些蔬菜，然后以及一些鱼饼啊，还有这个三文鱼，它每天的鱼也会稍微变一点点，但变得不多。这是我自制的一个酸奶碗，然后这是我点的 Egg Benedict， 之前没吃过，所以想尝一下。这个是我点的 waffle， 华夫饼是之前吃过，觉得太好吃了，然后再点的。然后这是一碗味增汤，一份绿茶，我真的是好多东西，太丰盛了。Later。现在已经11点钟了，吃完饭回来，我学习了一下怎么使用我这有10年的年龄的这个70D。现在准备去游泳了，外面已经晒起来了，现在有点不敢出门，先游个泳再说。现在已经快要1点钟了，我已经游了1个半小时了，正好今天泳池一个人都没有，所以我可以正好拍一下，免得拍到其他的客人。它这个泳池是建在37楼的。所以外面可以看到东京的城市的风景。然后除了泳池以外，它还提供一些沙滩椅，可以坐在上面躺着看会儿书什么的。然后这边也会提供一些浴袍还有浴巾之类的。水面平静的时候真的很漂亮，水也很清澈。Later。现在已经是下午3点钟了，我们终于走出了酒店。我们现在准备坐车去浅草寺逛一逛。今天 concierge 帮我们约到了一家当地人会经常去吃的烧鸟店，以及当地人推荐的一家按摩店。然后现在就出发吧。Later。我们已经来到了浅草寺附近，刚下地铁站，然后这边就有一条很长的街可以通往浅草寺。这里就可以看到跟国内很像，就是两边都是就是推销旅游产品的呀，就是卖一些小商店啊，吃的喝的什么的。然后这边就是明显的感觉基本上全是游客。现在天气依然非常的炎热，走2步额头上就已经出汗了。我已经要被热化了，然后看到冰淇淋就走不动了。我已经拿到了冰淇淋了。这边有一个很无聊的人，他2个球都选了抹茶的，然后我要了一个带waffle 的，然后很丰富，还有小丸子，很好看。巧克力和抹茶的，我忍不住了，赶紧。哎呀，我要准备撤了，在这个地方真的是好多人，又热又挤又吵，我真的已经失去耐心了。不过我们还好，就是在正面这些地方基本上是不要想拍到照片了，因为全是游客。我们找了一些比较偏的一些我觉得好像还挺好看的地方，然后拍了一些照片。我们要回银座了，去吃烧鸟，好吃的串串，走吧。现在已经马上6点钟了，我们酒店 concierge 约的吃的就在这附近了，我们已经来到银座了。
哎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，是这家店，这么一家小小的店，在这底下。我现在就是满心希望他们有空调，太热了。我们已经来到这里面了，我的天呐，这里非常的日本。然后还有一个厨师在里面烤着。这个菜单还挺方便的，上面还都写的有中文。我们现在已经吃完晚餐了，真的是要被热化了，我太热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是来到了 Ginza Six，银座的这个百货公司，准备在这里逛逛街。晚上的按摩是9点10分的，现在是大概7点20的样子。等到 shopping 一下，买东西，然后8点我们就准备去找个咖啡厅坐一坐。实在是太热了，连晚上都很热，我简直要被热化了。现在已经9点多了，我们终于是出发要去我们做 SPA 的地方了。这个有一种巴厘岛的 SPA 的这种感觉，哎，只要它空调开得够，我什么都满足。这是我们今天 SPA 的房间，我们2个人都选了干压，然后它确实是有衣服给我们换，然后一会儿还要泡脚什么的然后我就要去做我的 SPA 了。那么今天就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